嘿，你们好哈。那这是今天的3张牌。那如果你要看久一点呢，你可以按下暂停。如果你已经选好了号码，记得在留言区做一个更强的连接哈。那不啰嗦，我们就开始喽。来哈，我们现在从选择第一号牌的第一题开始哈。第一题我们要来看一下这一个人哈，他的内在主要特质是什么哈？他的内在主要特质我们知道了审判牌嘛。审判牌这张牌啊，本来就带着一个比日常更高维度的一种呼唤哈。当它落在内在特质的时候，答案很清楚，它是一个一生都不断被自己的使命感而推动的人哈。一个内在的灵魂总是有得到其他人的呼喊声音的人，所以你会发现呢，这样子的他并不是那一种随便过日子的人，他的内心常常有一股力量在提醒自己说，我不能只是这样子而已了，就算只是外表啊，只是跟周围的人啊没有太大的差别啊，但是我的内心深处一直渴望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哈。他的灵魂总是带着一种他不喜欢安定，他喜欢更多的变动哈，不安于现状的这种频率哈，他总是希望能够回应各种生命的呼喊啦。所以审判牌本质上的这个苏醒呢，意味着他是一个很容易自我察觉的人，所以他身心灵各方面的提升能力很强。你跟他在一起的时候，你会被他影响得很深哦。你会发现你内在有很多需要东西被挖掘哈，他有非常多的能力能够挖掘你更多的内在的潜力。所以呢，他自己啊，如果犯了错，陷入一些低谷的时候，他会比更多人、一般人更快的意识到自己我需要改变，他有超强大的自省能力哦。所以呢，他这种自省能力让他在人生的成长路上能够不断的透过挫折，然后他在蜕变。他不像很多人会在第一时间就逃避或拖延啊，他会面对自己很多的内在的一个缺陷，然后不断的更正哈。但审判牌的力量在他内心的发挥的非常高哈，所以他任何的时机他都会选择往更高的方向、更多的挑战去走。所以我们回到他的灵魂特质来说其实他在人际关系的互动中总是能够带来一种很高度的影响力哦。我们谈到他的这种灵魂特质的影响力后，你可能会觉得跟他在一起的时候，自己会被某种力量唤醒了，因为他习惯性一直是内在思考、内在灵魂往上升的那一种思考方向哈。因为他时常会去提醒说什么才是重要，提醒你什么样才是重要的，因为他一直在充分的酝酿这种能量在他的内心不断的打转，然后他会让身边的人不知不觉开始反思，然后也会被他的那种某种这种真诚感染。那审判牌也代表某种选择跟责任，这意味着他不会轻易的做下任何承诺了，感情上一定。所以他如果对于你一旦做出决定，一旦要把对你的喜欢表达出来，那就表示他会把你成为他生命中的其中一个责任扛在肩上，因为他的爱情观就是如此他认定你了，他就会把这个选择雷同审判牌的这种使命感放在他心里，并且会希望、会愿意跟你一起成长，而且他这份爱不是要拉着你，必须要陪他一起成长，而是他会看着你成长，希望能够跟你成长一样的东西，他会学习你，看你怎么成长，而不是强迫你一定要跟他一样他不是这种他的个性。他对自己的要求高，可是他愿意去欣赏他人，所以他并不会只停留在一种浪漫的情话，而是希望说爱情其实是能够为灵魂带来一种很高的提升所以对他来说，爱情感情其实本来就不是一种消遣而是一种回应内心的召唤的一个方式。他会把爱情视为一种灵魂成长的一部分然后这样子跟他在一起，你会觉得爱情不只是甜蜜，而是一段很不错的旅程然后在这个旅程中，大家还能够扶持，然后互相提醒如何成长，如何失落的时候要再站起来，互相提拔，互相支援，这样子的一个很不错的爱情过程。所以当审判牌出现在这里的时候，他其实想告诉你啦，他的内在的主要特质是一个非常懂得聆听各种灵魂内在呼喊声音的人。他是一个不断提醒自己要去听到，也会不断去提醒他听到的人说，我们一起往更好的方向前进，因为他有比较多的大爱他希望能够呼喊更多的人一起成长。即便是你在他身边的时候，我觉得他的核心会在你身上，他会更欣赏你，去挖掘你更好的部分，让你更喜欢你自己所以呢，在审判牌来确定他的本来的能量本质的话，他就是一个基本上他天生就富有自我觉醒能量的人，而且他还能让周围的人能够觉醒如果他的本质上再加上教皇牌的话，那这个能量会更加强所以呢，在爱情上这样子，他其实不太会轻易妥协，也就是说他不会轻易的
只给一些肤浅的爱，或是一些不完整的爱，他的爱不轻浮了。他一旦他跟你表达他对你的爱的时候，就像我前面我们讲的，有那个责任感出现嘛，其实他还会带领你去一个更深刻的旅程，因为他希望你感受到的爱情不只是遇见而已，而是整个两个人的命运的互相回应来我们来看到第二题第二题，我们来看一下他跟你目前的关系，然后其实来看说是工作上还是什么的所以到了金币八的时候，金币八其实是一个很专注的、很努力的日积月累的展现你日积月累成果的一个牌啦。所以当它出现在目前他跟你的关系的时候，其实讯息非常清楚，你们之间的关系正处于一种能量上正在默默耕耘，正在默默靠近的一个阶段这段关系并不是没有办法啦因为它土能量做开端的话，它应该不算是一种轰轰烈烈展开的，而是一种一点一滴的累积你们两个靠近的一个旅程啦。所以大概还有一段距离，可是你们的生活中的一些生命的一些自己的旅程可能还要再建立，才慢慢的比较靠近简单来说，就是说，可能如果以工作上来说，就是说你们两个工作可能会在某一个端点会交集，可是你必须要成长到那一个这个案子你们两个都能够触碰到的那个时候，你们才会遇见，大概是这个逻辑所以呢，这里在意味着你跟他的连接其实还在打磨啦。打磨就是这个路径还在攀爬，还在塑造中，但是从金币八可以看得出来，其实也算是对齐了它就像是在铺路啦，这条路还在一块一块的砖头在这边铺没有说方向不对，这个金币八出来反而觉得方向是一致的，就是需要一些时间而已。所以或许现在你们的互动可能还像日常一样的普通。他这边在讲的是说，他前面在讲的并没有说你们不认识而是说可能你们在一个非常普通的关系里面，还没有产生那个积极性，还没有产生那个激情性。所以金币八只是说，你们现在在附近的自己的生活正在自己各自努力，可是这个感情的东西好像还没有爆发出来所以你们的关系可能还没有进入那一种要去点燃爱情火花的那一个靠近，还没到那个距离。所以呢，金币八所带来这个平稳呢，代表一种实际的累积，然后你们可能会透过无数个生活中小小的交流偶尔的关心然后在生活中会某些的小细节慢慢的把彼此拉到自己的彼此的世界里面然后在这个整个能量来上都不算是急躁，他本人可能应该也不算是急躁的，然后但是这整个能量看起来是后市看涨的啦。所以金币八同时在提醒你这段时间你可能还需要在一些等待啦你可能会觉得这个进展有点慢我们这边都讲到这里，他都已经在你附近了，为什么还没有进展，或是都没有不够明显？但事实上这段关系很扎实，然后你们每一次的一些小互动都是为了未来，然后看见彼此内在能量跟爱情能量的那一个很强的基础。他这边在讲的是说，如果金币八做垫底的话，表示你们那个时候一诉说彼此的喜欢，或是感受到彼此的喜欢的时候，就是非常信任的很容易信任对方，不需要再去摸索，甚至连磨合期都在这个前面一步一步的东西都已经磨合掉了它有点是从朋友好朋友就自然的变成爱人的一个路径所以现在金币八所累积出来就是你们的未来的基础了。所以他和你目前的关系呢，可能带着一种还在建设中的状态啦。我觉得不是没有感情，而是一层一层的在打底。金币八的能量一直不断的告诉你只要你们这段关系愿意投入时间，虽然你可能还不知道是谁，但是整个能量还在暗暗的在观察你们两个人的进展，然后能量也在思考中哪一个相处的方式会最踏实，然后让你慢慢的走到那个交汇的点，意识到彼此是有爱情的那个交汇点所以它真的很像金币八所谓的在打磨一份工艺啦，你们的感情。所以你和他的关系其实算是属于一种细水长流的模式。这个连结不会突然爆发，它是一点一点的编织起来的。然后你会觉得，虽然你可能不知道是谁，或是你可能知道是谁都 OK， 反正他现在就在身边跟你相处然后你会觉得这个步调很慢，然后我觉得你不要焦虑，然后因为金币八的特质就在这边，它是一个有稳定、有耐心，而且是绝对给你一个丰富的收获、牢固的结果。所以换句话说，你现在跟他的距离呢，我觉得不算远，因为金币八在说你们一直有在打磨彼此的关系，所以我觉得你应该算是认识的人只是整个关系尚未成型，每一个细节还没有被完整的找到，它就像拼图还没有被拼起来。等到时机成熟的时候，你会发现最后一块拼图出现的时候，发现你们两个的感情已经很深厚了。就算直接成为恋人的时候，我会觉得很自然而然的就进入了那这边第三个部分的时候，我们要看说，那
既然是这样，我要怎么在生活中确定是这一个人，发现是这一个人呢？那我们抽到的是金币国王哈，又是一个很强的土能量啦。金币国王本来就带着一个稳定、实际跟有责任的牌嘛，所以他落在你要怎么发现他的时候，其实讯息是在告诉你说，当他非常展现出他很稳重、很干练，做工作非常有怎么讲，有领袖气质的那一面，能够张罗所有事情的时候，那一个魅力溢出来的时候，大概就是你会认出他的时候哈。因为这个人呢，他并不会用很张扬或过度浪漫的方式直接呈现在你面前，告诉你说我喜欢你，我就是你要的恋人。他不是这个方式，他不像其他的那样是用一种热情的表白或是突兀的举动来吸引你，所以他相反的，他是一种透过生活的细节跟他的工作能力的展现，他内在的。展现来透过这种生活上很现实、很踏实的行动，让你慢慢感觉到说，它的存在在你的生活中越来越明确，你会越来越注意到它，因为这个就是金币国王的特质啊，它会展现出一种让人非常安心的气场，不论是现在跟未来，你都会觉得这个人身上看到有一种未来的延展性哦。你会在日常的互动里面发现说，他很擅长照顾细节、照顾人、照顾所有的小情绪，比如说别人。很多小东西、小事情忽略的时候，他会帮大家留意，他会帮你留意很多小事，然后在你需要的时候会给你实际的帮忙。可他并不会指责，他不会，他这个人并不会对于一个人的称赞，或是对你的喜欢，或是对自己的好，他都不会说出一些动听的话，或是炫耀，他都不会讲。他的存在会像是一个撑起这一个可能就这个殿堂里面的好几根柱子让你不知不觉。依赖它的存在，可是平常的时候却没有特别注意这根柱子有多重要。可是当你发现这个屋顶有人撑起的时候，你才会发现说，它让你已经在生活中不断的依赖着这个就是它让你发现是它的一个很强的讯息所以你可能在生活中，在某个场景发现它总是。展现出他的专业，支持大家，帮忙大家或是他在朋友的聚会里面的时候，他可能不是那个最欢乐的，不是最吵闹的，可是他会默默的帮大家整理桌子啊，帮大家管理说上菜的顺序啊，帮大家管理秩序啊，注意时间他就是这样子的人。所以这个人他足够冷静处理所有的事情，他会让所有人都非常安心。当他不在场的时候，很多的时候整个秩序都会乱掉。如果你注意到这个的时候，这个人的存在的讯息，你认出他的讯息就出现了。因为金币国王的能量本来就意味着他就是一个非常稳固的人你会注意到他从来就不浮躁，而是一步一步的慢慢，非常自处他的生活感很重，他非常自处，他可以跟大家一起，他也可以一个人离开所以从这边看得出来，他在经济上或是事业上应该已经有很好的基础了。然后，他甚至可以在他的生活上跟大家展现出他有很多的方向，他有未来的想做的事情，但是他又不怕去承担其他人的事情，他也会给你很多的意见，需要帮忙的时候，他也会很像是觉得当成是自己的事情，很有责任感的去帮忙。所以当你遇见他的时候，你感觉到他是这个特色全部都符合在一起的时候，你的直觉告诉你说就是这个人。的时候你要相信，因为这不是偶然的，这是命运一直在不断的暗示你因为有的时候这个讯息出来的时候，也许只有你会注意到这么清楚所以更重要的是，机密国王的其中有一个可依靠的感觉会在你身上感觉最强烈，因为他你会在你的生活里面有很多的状况里面，发现你需要寻求帮忙的时候，或是觉得要找人意见的时候，你很容易意识到你要找他，因为他在你心目中和其他人不一样他不是只是那种快乐的玩伴而已，而是他真的是可以被需要的人，然后站在你的生活里，出现在你的生活里所以，如果你已经意识到这一件事情，然后还有这明确的人的话，那这一个就是辨识出他最大的一个特征。所以这一题如何在生活中发现他，所以。我觉得答案很明确啦。当你看到一个人能够透过稳重啊、实际的责任感啊、支援大家的然后慢慢的在所有人的生命里面留下一种像柱子支撑天花板的那个柱子的痕迹的时候，你就会知道那个人就是他。而且你要知道，你的这个感觉可能是所有人里面最强的，因为你的灵魂跟他是有联动的啦。来，我们来看到第四题第四题问了一下他现在到底在哪我们把他明确的位置来翻一下也许有时候我们问了很多题目，其实有时候前面就有解答，然后后面题目又在问的时候，我们只是在确定一下细节。所以这一题我们抽到了权杖八权杖八本来就是充满一种强烈的传递讯息的推动整个事情发展的一张牌。所以他问说他现在在哪，我觉得讯息在说他正在以一种快速的移动，然后节奏非常快速的状态里面，
呈现他现在生活的一个状态啦。也就是说，他现在可能有很多的旅行，有很多的工作，有很多的出差，然后有很多的外务这样跑来跑去。所以你如果知道他的时候，你会发现说，他其实是个非常忙碌的人，变化性很高哈，事情需要移动的内容很多。哦，这个也是第二个线索，这是另外一个线索了。哦，所以这张牌象征他，他此刻一直在不断的往他的人生的一些历程跟他家做的事情在不断的推进。他可能现在正在要开店啊，要做什么公司有什么大事大课题啊、大案子，他现在正在努力的推动哈。他正在努力赶上某个阶段性的目标，所以他现在是非常忙碌的。然后在生活里面呢，他还很丰富哈，充满很多的变化，还有很多朋友之间的任务，他需要去支援什么。你会发现他好像没有停下来的时间。哦，所以你要理解他现在的位置基本上是完全不是静止的，而是奔波的。他的情况奔波的，不论是工作、人际关系上都是哈。所以目前这个印象的讯息就是他是非常忙碌的、繁忙的，可是他没有很劳累的感觉。哦，因为他权杖八所带来的是，因为他有一种一直都是在路上、在行走、在移动的状况，所以他也差不多人生要经历一个快速的转折啦。譬如说，这个阶段结束了，他可能要搬家；这个阶段结束了，他可能要换工作或是要升职；这个阶段结束了，他可能要去别的公司去做新的开发，或是去做合作这样。所以他现在的忙碌也是因为他正准备要进入一个新的转折，他可能不知道，可是这个权杖八知道。好，所以他到了差不多要进到下一个阶段的时候，可能这个时候跟你的连接会最强，因为他现在的脑子根本比较分心，他可能知道你在他附近，可是他还没有意识到你就是他后面要找到的人哦。所以权杖八有一个讯息就是说，你可能会在很多的网络上或什么一直感觉到他很忙碌，他一直在去哪里，他会分享给大家，所以你会在你的生活里面时常觉得他的存在感很重，可能是他 PO 的东西非常多。好，他有的时候要对话的对象不是你，他可能是要跟他的客户讲，要跟需要知道这些资讯的人讲，他其实不是给大家讲的，可是他就发布这些资讯，所以你会觉得他好像在你的生活里时常出现。然后你会发现他可能在留言跟大家互动的时候，他跟很多人有非常好的互动，然后他认识了非常多的人，可能工作上的关系哈，然后他也非常乐于跟其他人交流，然后你会发现他这个人的未来性非常强，所以基本上他其实是真的是离你很近的，只是你们两个人的那一个出现爱情的这一个能量，我觉得还没有那么明确。可是目前可以看这几张牌就看得出来，他在你附近环绕，不会离开了哈。所以权杖八的能量其实还意味着没有事情被延迟，所以也就是说，他未来意识到跟你的关系，喜欢你，或是反正你们要走到那个交汇点的话，目前是没有任何延迟状态的。虽然你可能会觉得，就是说，如果你已经知道我在讲是谁，你就会觉得他可能是个遥不可及的、非常忙碌，然后离你很远，你可能还要等几年这样。如果你不知道的话，你就没有这个困扰就没有关系哈。可是如果你已经知道是谁，或者你感觉到是谁的话，你会觉得你离他很远吗？其实啊，整个路径上，在权杖八来讲的时候，他只是看起来忙碌，可是他往你来的这个路径，他可没有偏离，而且还有加速的。他现在整个人生的各种转变，其实也在整理他自己，他可能就在下一个阶段的转换的时候，离你更近了。只是事情的变化我们不知道哈，因为命运的齿轮，它有的时候所转动的哪一个我们不知道。可是权杖八的概念就是，它是直奔你这里来。不要被他所谓的忙碌跟太多的旅行去哪里，觉得他好像离你很远，其实不是，那是你的感官，可是跟这个能量的真正在做的事情不一定跟你的感受同步了。因此，权杖六出现在这边，他是要告诉你说，他其实现在正在一个往你这边来的加速的轨道，他生活充满着无限的东西，丰富的东西正在把它推到你面前，所以你们可能相会会有一些事件，而且你也有可能有自己的事件要发生。好，因为如果你们两个的能量是同步的时候，然后又都是完整的能量遇见的时候，你所看到的他的成长跟大变化的时候，其实你这边也有所谓的变化，只是可能还没有发生。那这个中间就会产生两个人都在重要的事情发生之后的转变之后，两个人出现在彼此的视野。那不管这个后面，我们只看权杖八的话，表示他正在这个路径上，所以不用担心哦。所以在不远的未来啦，应该他会在某一个特别的，我觉得应该就是事件上哈，突然自己跑到你面前了，然后突然发现你在他的视野里面变得很清晰，那个时候他就可能会有一些感受、情感上面的新的作为跟感受就会跑出来了。
来，我们来看到第五题哈。第五题问的比较实际啦，就这半年内的话，他对你的表达，或是他这份情感会出现吗？哈，人会出现吗？这半年你会意识到是谁了吗？这些的哈。那我们抽到的是塔牌的逆位哈，塔牌的逆位带着一种冲击性被延迟的感觉，然后为了避免整个状况的崩塌，所以他如果在这半年会出现的话，答案不是一个很简单会跟不会了。我觉得他有更深层的提醒，就是说这半年可能会有某种能量在试探是不是最好的时机啦。那为什么它会是逆位？因为原本在塔牌正位，如果它这一题是正位在这边出现的话，就表示说我刚刚说的事件哈，一定会发生，而且会改变你们两个人的现状。然后因为改变两个人的现状，你们两个会有不同程度上的，或是不同方向的、不同内在的一个转换、改变视野、心境上改变的时候，结果让你们两个人的看到彼此的具体形象变得比较明朗。好，如果他是正位，他都会这样发现。可是如果他今天是逆位的话，那他就不是，表示你们两个不需要太多的改变，而是说可能时间上。或是你们本来的交汇点没有那么理想了，必须要这边要先延迟，先按暂停，再看一下，还有更好的时机做一个新的调整。其实通常塔牌逆位我都觉得他在校准，在对齐啦，好，他都对齐，所以本来应该有什么很大的事件，这件事情被削弱了，所以那个事件已经也不重要，而且也不会发生。然后反而改成现在这个校准的状况的话，它会比较像是。不知道哪一天后就默默的出现在你附近，可能在工作上的时候，你可能工作跟谁有什么合作的案子的时候，你才发现说原来他也参与这个案子。然后可能在跟朋友大家出去的时候，你本来都只是跟朋友出去的时候，就会发现他那一天默默的答应了他朋友，他也来了。也许你们都认识，可是就会在这些很特别的契机里面的时候，在某种转弯的时候，在某种意外的旅程。意外的事件里，结果你们两个默默的就靠近了，这个是逆位的所产生的，因为那一个剧烈的改变，能量被怎样削弱了？削弱成什么？平淡无奇的生活的小转弯。所以你们本来的距离很远，或者你本来只是在社群上看到他，觉得他很远，然后什么，他很多丰富的生活、很忙碌的生活，你觉得他跟你不可能有连接，可是他就这样子默默的，因为塔牌的逆位，不小心渗入了、溜入你的生活的旁边。所以在这半年内呢，你们有可能会透过偶然的相遇，也有可能会在网络上有一些陌生的对话，可能他突然看你发的文章，他按爱心，然后又留了言，就两个就对话了。或是他突然对你的 po 文或是限动有一个好奇，他就突然传讯息说：“其实我也去过，我也吃过，我也想吃。”你们就侃开的对话，会有这种很奇妙的偶然事件在塔牌的逆位的时候发生。所以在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在塔牌逆位的能量发生的时候，你们其实不一定会认清自己对彼此是有感觉的，但是会认清，或是直觉上会推动你们要开始有互动了。其实这一点比较像是说，你们原本已经有设定好某一个交汇的时间点。可是后来能量发现说有各种的变化性，发现那个交汇的时间点不完美，不够好，那不如让你们前面在生活中一点一滴的先认识，然后自然的走到那个时间点，所以那个冲击性就不大，那个事件也不会太过影响。虽然时间不知道，可是它并不需要去使用你们两个有类似觉醒或是生活中的大改变，才去看到彼此这种比较能量比较强或是比较疯狂的事情，它让你们平铺直叙的就认识了。所以塔牌的逆位在提醒后，这半年内有可能两个人都因为自己生活上的某些小微调、小调整，而不小心的在整个时间轴上面贴齐了。那更多的是，其实它有一个在暗示啦。你们两个人生活最近可能都有一种要重整秩序啊，要重新安排，可能换家具啊，或是有一些时间上的安排。或是工作上的安排，可能时间上下班时间被调整啊，或是要去参加的组别不同啊，或是有一些本来安排好的旅程什么都会改时间，反正就这些有一些原本安排好的事情有一些小调整而已，因为现在只有塔牌只有逆位，它的那一个能量被分散减弱了。所以对你来说，这半年将是一个预热期，我觉得它算是一个预热期，它在预热你们本来是一种意识到彼此喜欢的时候，这种爆发型的，突然一瞬间突然对这个人很有感觉，他把它改成是慢慢的加温。好，所以你们在这半年可能会有非常多的遇见，非常多零碎的对话，非常多生活慢慢的累积，然后慢慢的发现彼此的心意。可是这个逻辑比较像前面的金币能量，有没有？其实前面我们有说只是我们不知道说为什么是这样慢慢的原来是因为有事情
才会这样慢慢的，然后再刚好搭配前面的本质上的一些精密能量，非常符合他的作风。所以这半年你会慢慢的发现说，有人在靠近，其实，然后你会发现有人跟你越来越熟悉，然后有个人好像已经变成你生活中某种聊天的习惯。他就是在慢慢的酝酿了你们的关系，慢慢的发生。就像前面讲的，他就是会平铺直叙的、自然而然的走到两个人觉得好像可以在一起、可以交往的一个状况。好，那这个就是塔牌逆位把整个节奏、内容、细节讲出来，就是这个逻辑哈。好，那这些就是1号牌的朋友哈，希望给你一些不错的方向了哈。虽然我们就讲5张牌，可是每一张牌都讲的比较细哈。那希望给你一个乐观的期待哈。那现在来听到祝福你。然后我们现在来看到选择第2号牌的朋友哈，那我们会抽5张，5张都有不同的题目哈。来，我们先来看第1张隐士牌哈。隐士牌一个题目是说，出现之前，这个人出现之前有没有明显的预感呢？你心里有没有明显的预感？我在想隐士牌它本来就像这一种内心的探寻啦，然后还有一种非常强的宁静啊，跟一些内在的智慧的展现的牌啦。所以我觉得，当它放在出现前的一些明显的预感，这个我觉得它讯息是在讲说，它要出现之前呢，你会先经历一段很不错的安静的时刻，你会对自己内在的灵魂的深度有非常的好奇，然后会希望能够提高你内在的深度的层次，然后你会有更多的时间跟自己对话。因为隐士牌的能量呢，它蛮像是在黑夜里面给你一盏灯去寻找自己内心的真正的世界啦。所以隐士牌其实也在提醒我们真正的答案往往不是来自于外在的喧嚣，而是来自于你内在的低语啦。所以在它靠近之前，你可能会突然觉得需要放慢脚步，然后你可能会特别想要去独处，然后你可能会特别想要去离开人群，然后你会非常向往跟迷恋安静的空间跟安静的时刻。那因为你内在对于所有事件无时无刻都想要找到某种平静，现在是非常的向往在它出现前会非常的向往，因为这一个你自动自发的行为，其实是宇宙或是你的灵魂正在调整你有能力去听到那一个人能量传来的声音，还有你自己的声音，然后在这2个声音的交汇的时候，你会发现彼此的共鸣，然后找到了方向，不知不觉就会往要遇见他的方向走去那这个部分我们自己不会意识到了，而是牌面上会这样子提示了。所以这段时间呢，你可能会比平常更容易陷入沉思，可能会看比较多的哲学的、一些文学的、当代思潮的一些重要的思维的影片或是 YouTube 的，你都会去看。然后你真正内在在思考的是说，我真正想要的爱情是什么？我需要的伴侣是什么？而这些问题会让你更清楚知道，你自己本来就不是一个随便等待任何人出现的那个状态，而是你想要等待灵魂能够频率上非常对得上的人。那这份内在非常清晰的自我察觉本身就是这个人要出现之前一个非常重要的预兆啦。因为隐士牌的能量本来就意味着这个预兆的发生，然后这个预兆的发生之后，也意味着你正在被指引往它出现，跟它被指引往你这边出现的一个方向。那它在出现之前呢，你有可能会在我想一下，可能会在梦境里阅读里面或是散步，或是自己有可能一些类似冥想的时刻，这些安静的状况里面的时候，你心里可能会有一些洞见，你突然发现你好像知道爱情要来了，或是好像知道你只要多去哪里，多去接触什么，就应该会遇到得到它因为你内在的这一个洞见就是仪式牌那一盏灯其实它在告诉你说通常在我们孤单的时刻的时候不要太害怕会永久孤单寂寞。因为其实这个孤单的时候，其实你对于整个外在跟世界释出了非常多让好能量流进来的什么空间，所以它这个好能量也会因为这样而靠近，所以你跟它都正在被指引到交汇的正确的道路上了。那另外一个隐士牌其实也象征了某种拉开距离啦，所以在这段期间呢，你可能会突然跟很多人群或是跟一些热闹的场合或一些聚会会拉开一些距离，因为你隐隐约约的感觉到有一个新的能量进来，你跟旧的能量的连接变弱了，你必须要先跟旧的能量连接先退场。其实这不是一个坏事，而是宇宙正在帮你清理一些公平的空间、公正的空间、对的空间，让新的能量进来。
所以，当隐士牌出现在这里的时候，它其实要告诉你说，目前出现最明显的预感就是你会先走进一个非常安静的情境里，心境里，你会非常向往哦。那然后你可能会进入某种为了追求内在平静的一个旅程。哦，那这种如果你最近真的突然有这种想法的话，就尽量去做，因为它正在塑造跟提高你内心的敏感度。它提高这敏感度的时候，会在这个人出现的之前，除了预兆之外，你还能够一次就辨识出到它的存在。然后它一出现，或是它即将出现的时候，会有非常多明确的讯号，你都能捕捉到。所以只能说，隐士牌这边在说，在他走进你生命之前啊，你会进入的这一个看起来类似孤单、寂寞、孤独、独处的状况的时候，其实你是在寻找，你是在自己为自己提灯，在寻找你内在真正的需求。其实这不算是迷路，而是其实有一点像是在你们两个人相遇的这个康庄大道旁边，你找到了一条小隧道是捷径，只是你不知道你走进去了，只是那个路径需要你自己提着灯走，比较难走，但是是捷径。而且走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你自己内在的需求需要更加的明确，所以这个旅程很重要哈，安静的旅程对你现在来说是很重要的。来，我们现在来看到第二个提问哈，第二个提问我是写到说，它出现前的一些征兆，你的生活上是不是有一些变动啦？所以我们看到的是金币侍者的逆位哈。金币侍者在正位的时候，它象征很多的学习啊、新的起步跟踏实的啦。可是当它逆位的时候，能量会转向成另外一个面貌哈，就是说，在它出现之前，你的生活可能会经历一个。该怎么说？我觉得比较像是计划有被转向，它可能比较不像是被打断，它比较像是计划有一些更动啦，然后可能会再进入一种，就是说可能下个月跟你约好一些 case 什么，他现在就会跟你说他们的本公司啊，可能或者什么活动说他们都要再讨论，所以可能再多延1个月，或者有些资金没有进来，可能要再延半年这些的，所以有一些新的面貌、新的计划哈，它现在变成它被拖到后面来了这样。那这个跟你的感情是没有关系的，因为我们在讲的是说这感情出现前的一个征兆了。所以这张牌在透露跟你说，你如果最近有一些事情原本的计划正在进行，结果无论是工作、课业都算哈，然后突然被放慢了，或是完全被停下来、被延后的话，那它是你生活上的事件，可是你要换一个方向讲，这一个是这个新恋人要进来的预兆哦。因为金币侍者的逆位代表着某种动能不足，所以你感觉到很多东西都提不起劲啊，其实手上有很多的事情要做，可是缺乏热情，然后会变得很懒散。可是呢，很奇妙的是，刚好在这个停滞的时候，会释出什么空间，好能量就要干嘛？进来要填充，因为它负正能量，它就要去把它填充起来哈。所以，这段时间，你可能会觉得你原本投入的热情，突然被停滞，然后生活变得比较懒散，不知道事情不知道该做什么这样，然后会在寻找一个新的方向，或是看看现在有没有什么转机。可是你内心灵魂却在等待的是另外一个爱情的契机这样进来。这个其实你自己隐约的会感觉到，好像眼前的事情停滞了，可是好像有一个不属于现在该出现的一个能量，今天偷偷的闯入你的生活里。为什么你会感觉到？因为你没有那么恐惧，你没有那么焦虑，你反而觉得，嘿，奇怪，有一个暖流偷偷的跑到你生活里面了。这个你很难诠释。可是这里金币侍者的逆位在告诉你说，这一份停滞跟延期，它有它的作用。它不是表面上的什么工作啊、财务上各方面的延误啊，然后它也不是表面上让你突然发现说，你定完的目标突然不见了，然后心里会产生不安。其实他没有在讲这个，他现在在讲的是说，这些都是表面的，深层的是突然在时空上面空出了那个位置，然后有这个隐喻去接收新的能量，就是新的人的靠近。所以我们在灵魂的深处，在更深层的来说，金币侍者是的逆位在在提醒你，这份停滞不是一个失败，而是一种转换。当你的脚步开始变慢的时候，甚至不太像以前这样子，因为这件事情，因为这件事情在发生之前，你可能很努力要去追求什么，像什么，要去向往那个结果。可是他现在突然停滞了，被延迟了，就你突然发现说，自己没有办法像之前那个努力了，因为他整个动能被浇熄了。所以这段时间，你可能会觉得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可能会想要责怪自己。可是这里金币侍者逆位在告诉你说，没有，是因为刚好，如果你再往下冲的话，可能很多事情会乱掉。现在是宇宙正在帮你重新调整那个节奏，我们要顺着表面上的逆境来去发现，这是一个好时机，我们正在调整节奏。所以现在你目前生活中出现一些变动的话，表示你原本的规律被外来的力量
打破，它也会被外来的力量重整。你只要好好的待在原地，不要特别去寻求什么事情去补足它，好的能量会自己被补足。你要现在就按兵不动，把你的心境维持好就好了。其实金币侍者的能量在这边，而且他偷偷在暗示新能量一直在偷偷溜进来了，你不要去寻找它，你在等待那个时机就好了哈。再来哈，我们看到第三个部分哈，第三个部分其实我们戳到他在讲说梦境的时候，因为我在看下面那个我写的东西，好回来哈，我要讲的是说他在讲说梦境的时候在。会提前预示你什么？我们这边到了金币三啦，金币三跟梦境连接起来的时候，我觉得我抽到金币三的时候还蛮意外的哈。因为金币三它是一个比较实物、现实的一个讯息的状况，可是它在梦境里的时候出现的话，我们来把它解释出来。其实啊，金币三出现在这个梦境题目，它其实在告诉你说，你的梦境里会提示蛮明确的位置、场景，还有一些可能在工作上面的将要出现的合作，它是一个预知梦的感觉。所以这意味着它在出现之前，你的梦境会先剧透一些场景，或剧透一些情境。什么情境？你和陌生人一起完成了什么事情？你和陌生人一起共筑了什么事情？或在梦境可能会先得到那些事情结束的一个成就感。他这边在讲的就是刚前面讲的啦，那些停滞的东西、被拖的东西，在之后比较后面的时候的完成的那个感觉。他其实是在梦境里提示你说，没有你现在目前的感觉那么孤单啦。哦，那。这个梦境在讲的是更后面的一个状况跟类似的情境，其实他在讲什么？你现在到这里中间这一个空洞期不孤单，因为有他的能量，其他的能量要进来要做填补。好，所以表示你会走到后面那里，可是中间这个空洞期它还是会存在。那我们从要去捕捉这个新的能量进来的话，这边的暗示就是你们现在这一段时间，其实讲白一点啦。前面试着告诉你说，金币侍者逆位告诉你说，我们没有办法再往前了，所以你只能等待。那这里金币三会告诉你说，你等待的那一个，你后来要做的事情会有一个圆满的结局。好，那这段等待时间要干嘛？简单来讲，就是要恋爱啦，新能量要进来了啦，不然他这里不会提示一直说不孤单，因为金币三一直有什么合作、他人。不是一个人的讯号，所以这段时间会有什么新能量来，会有什么你不知道的陌生人，你没有预知到的人会跑进来。哦，那我们回到金币三，金币三也在讲一些所谓的你的自己的长才跟你的能力的发展了。所以梦里在提示说，你可能会在学习的场合跟工作的情境里面。一种分工合作的情境里面、场景里面遇到这个人，梦里不会提示你名字，但是梦里会提示你一些未来可能的熟悉场景。他在梦里要干嘛？先跟你彩排他的出现。如果要更细腻的讲的话，金币三的能量其实在提示说，梦里的讯息它其实不是一个单纯的浪漫，它是用一种很像实际生活的展现。来偷偷告诉你说，你梦里看到的那个人就是他，就是他，就是他。你们会在梦里一起完成一些任务，一起有一些交流，但不会记得哦。但是如果你一醒来发现有类似的梦，你就要知道，有这一个就是先让你预先排演你跟他的相处状况。它这个是一个能量的连接，它在预演你后来要遇见的爱情。所以啊，梦境在这张牌提醒我们说，没错。他会在梦里提示你预先体验他出现之后的那份相处，所以之前金币侍者的逆位只是在告诉你说，哦，这一段时间可能要让你的能量先专心感受一下这个新能量进来啦。所以换句话说，当这个人开始出现在你的梦里，而且你开始梦到有一些跟这个一个陌生人想不起来的人一起合作什么事情呢？也许是工作，你的烦恼很多，就突然在演练工作上的事情，那就表示他。其实非常高的几率，就是在你未来的工作里面会出现啦。哦，也许这一段空洞期它还不会出现，可是这段空洞期会有很多的讯息让你发现它要来了。来，我们来看到第四个提问哈。第四个提问，我在问说，你们两个人的故事线对齐了吗？好，我们前面看了这么多，好像他还没有出现嘛，哈，所以刚好第四题出来的时候。你们的故事线对齐了吗？抽到命运之轮，我觉得我抽到一个非常好的牌哈，因为命运之轮本来就象征某种循环、周期、契机都要到了，而且
我频道里面非常常讲命运之轮出现的时候，表示那个篇章已经走到50%了，中间要往下一个阶段往下走，所以它放在我们的故事牌对齐的这个位置的话，讯息非常清楚，就是你看它的故事已经正在进入一个最大的推力往前去的位置，而且你们两个人如果是，你就想你们两个能量正在重叠中，就是你们两个可能是两个圆，你们已经有一些部分重叠了，表示非常近了。时间跟空间，你们两个自己的内在齿轮还互相的磨合凑合在一起。所以现在是怎样？故事线除了对齐之外，你们的生活、人际关系圈各方面都有连接。所以回到前面那些金币的能量，表示什么？你们可能真的在工作上面有一些联系已经开始产生了。他的公司决定某些事情的公司决定某些事情，可能一些你不知道的事件里面已经在接洽要去合作，这是一种工作状态，或是朋友之间可能会有一些工作的介绍，说这个工作你可以找他，这个工作你可以找他，或是你可以去问他，这些都在新的故事线已经在串联起来了。命运之轮现在在讲这件事情因为命运之轮的能量呢，它本来就是一个很大的齿轮它自己在默默的翻转，可是里面有很多小齿轮正在连接，你几乎感觉不到它的速度。而且命运之轮出现的时候，表示前半场的事情都已经连接起来了，你的人生已经在你看不到的视野里面在发展中了啦。所以到了命运之轮一出来的时候，你近期之后就会开始发现说东西动起来了。那这个东西动起来，就像前面讲的那个梦境那里也金币山的梦境那个也在动起来，那个是你可能最明确感觉到的一个讯息。所以有时候我们要相信梦境，因为梦境里面有的时候是你灵魂在预演未来要发生的事情，因为我们有共识性的感觉，有一个共识性的概念。那也许在这个时候，你可能还没有觉得你跟他真正相遇，或是其实你们真的没有相遇，甚至不知道他是谁。我觉得从前面这样看起来，其实你们是真的不知道他是谁了。但是在我觉得整个能量的宇宙的编排来讲，对于3号牌来讲，那个步伐已经非常靠近了，就是你们基本上可以听到彼此的命运的齿轮的不同的声响，所以你们生活上开始会发现某些巧合。哪种巧合？你会开始遇到旧朋友，你会重复遇到旧朋友，或是你刚认识的新朋友，在不久之后又会再遇到，或是你刚接触一个新的环境，就有另外一个朋友在约你们说再去，在同一个地方去了好几次，然后会有，然后你的生活习惯会突然被改变，好像因为某些时间大家都约在那个时间，就你那个时间就本来你要去运动或什么你要去做别的事，都改时间，你的生活时间就开始有点改变，因为命运如果你现在发现你很多不是你去计划的生活上的改变，但是你也愿意接受，你也觉得不错的话，那就表示命运现在在偷偷在调整你们两个人的校准对齐。所以命运之轮这边在提醒我们这个推动很强，而且它跟你的努力没有关系，它跟你要做什么事情没有关系，一切都是外来的安排。所以现在会有很多你生活的一个变动，不要焦虑，你也不要硬是要去凹变成你自己的逻辑，不要。如果最近有很多的变动，就顺着它走，因为它那个大齿轮正在把你们调整到对的方向，时机已经出现了，可是你们的方向可能有些偏离，再把角度调回来这样子。所以你要顺着故事的自然发展，不要去抵抗有很多的邀请，不要去抵抗有很多的你意想不到的一些事情的改变。就像我们刚刚前面说的金币狮子的逆位，它突然有些改变了，你开始觉得失落各方面。可是我刚刚前面说，就是因为新的能量流进来然后再到命运之轮这边再告诉你说，原来是命运之轮的齿轮正在调整一些东西，其实都对。所以我们常常要把逆境当成是很多事情正在排列组合，就像你看 Google 地图嘛，它可能你设定的位置错了，然后你发现说不行，我要调整重改，它 Google 就会回答你说那我们现在重新设定。它其实有的时候很多的逆境都只是当下的重新设定而已，要调整好，要对齐好。命运之轮现在在告诉你说，很多事情你要顺势而为，它就会对齐，因为它在努力帮你对齐，你就顺着这个能量走就好了。所以你一定会感觉到你生活有很多的变化，然后变化之后会很多连锁反应。所谓连锁反应就是说，你的时间一改，你很多后面的事情就会改。好，你就不要焦躁，你就顺着都这样改下去，慢慢就会习惯，习惯的速度会很快所以在情感的层次上面的命运之轮会告诉你说，契机跟他所设定好的交汇点，现在都在调整要去，所以意味着你们之间应该有可能会在确认彼此是彼此喜欢之前，会有很多的巧遇跟偶遇，然后这些巧遇跟偶遇会重叠出你们对彼此的印象跟存在感。那这个就是命运之轮的齿轮的大大小小的创造
的遇见，但他还没有要立刻让你们在明确的知道在意对方存在的这个交汇点还没有出现，他可能会有一些巧遇。所谓的巧遇就是说，你跟你这群朋友出来，你跟另外一个朋友出来，结果他们在路边遇到，可是你跟他没有对话，可是你的朋友有对话到，讲一讲就走了，可是你彼此有对到眼睛，可是没有特别有感觉，可是有印象。或者在网络上看到一些照片的时候有看到，可是没有对话到。他现在就在命运之轮，在这些小凑巧之中，慢慢的加深你们对彼此的存在感。所以啦，命运之轮在讲说，其实有一个必然前进的路正在靠近。它就很像渡船的桥。那个桥只有某个时间它要放下来，现在就是在放那个桥下来的时间。不要怀疑它为什么那么慢，不要怀疑这个桥放下来，你就可以过到那个对岸，它就是要放下来的过程，现在就是在放下来的过程。那个齿轮，那个机件在转动的声音已经在慢慢的响起来了。所以生活中有非常多的小巧合，也不要去硬着，就是说，也许有些小巧合你看到它，你觉得感觉很不错，感觉很好，你就要立刻去跟他对话，也不用，因为真正你们有最好的对话的时机，它自然会让你们走到那里。好，不用去追逐，自然的走就好了。这个就是命运之轮现在所带来的这个功能。来，我们现在来看到第5个题目就是我们现在来看对齐之后，我们来看一下你们两个的能量是否有相同的地方因为前面已经看到有些重叠性嘛，我们再看各种未来的展望，我们看未来的相处能量好不好。那么抽到太阳牌基本上已经抽到最好的牌的啦在这个题目里面，因为太阳牌本来就充满光明、喜悦又有生命力的牌，但是当它放在我们能量相同这个点的话，其实它的答案更加的比我们期待的再更光明、更清晰。你看它的能量基本上就是共存的，而且非常需要彼此的存在，能够把彼此照亮了。因为太阳牌的特质本来就是透明又坦诚的你看它最大的共同点就是都渴望在一段关系里面是不需要伪装的，这一点你们在遇到的时候就会证实。然后你们都希望能够非常做自己，然后也能够在彼此面前放下很多的心防，还能够讲出自己很多的黑暗面做分享，然后在太阳底下的时候被照亮被这些阴霾都被剔除了，阴霾都被剔除。所以这个能量的契合呢，会让你们的互动非常自在。一开始互动就会非常自在，当你非常贴近的时候，你会发现你们两个共同的频率之外，你们还呼吸了只有你们的世界的共同的空气。这个感觉比共识更强，你会发现你们根本就是来自同一个世界的人。所以太阳牌同时象征某一种纯真也就是说你们的能量都有非常渴望回到非常单纯的位置，而你们两个都会展现这件事，而两个人都会接住这一个自己，那就代表你们从来就不想寻求非常复杂的一个关系，你们只想要单纯的快乐。两个人这个共识会在一开始的时候就爆发出来，所以你们会发现说，在爱情里面你们从来就没有想要去试探或想要去算计，然后对爱情来讲，你们也不觉得那是游戏，也不需要流于表面。所以当你们相遇的时候，你们瞬间就会产生非常好的对话，然后这个对话里面会产生非常深的熟悉感，然后很容易就觉得你们已经认识很久了。那我觉得在灵魂的角度来说，通常一开始有这个感觉的话，表示你们之前灵魂已经有非常多的关系相遇过了，可能是朋友soul mate 或是 best friend。这个 lover 都有可能之前就已经出现了，而这一次通常这个这么顺，第一次遇到的时候，就会有一种好像是老朋友的重逢的时候，我都会觉得你们只是再相见，所以整个宇宙对你们很好啦。你们在整个宇宙长河寻觅环绕之后，还是觉得你们跟自己在一起是最好的那因为抽到太阳牌嘛，所以那个积极正向的能量就会破表，就会爆发。你们两个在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很容易就谈到未来的方向甚至旅游或各方面。我常讲旅游嘛因为旅游很像是两个人走向未来的第一件事重要的事情，所以你们光是会讨论很多想要去的地方各方面，然后会讨论很多之前人生的某些低谷，然后是怎么度过的，连这个故事线你们两个都会很相似因为你们两个对于渴望正能量、渴望乐观的方式跟向往跟那些正念正面的本质其实都还蛮雷同的，所以你们从一开始遇见的时候就会发现说你们两个走向很类似的方向，而且蛮像 twins 的在正能量的方面蛮像 twins 的，而且在未来在生活的时候，也许有些人的彼此的生活有些高高低低嘛，可是你们两个都还能够明白对方是如何鼓励自己的，你们两个用的方法都还蛮相同的那因为太阳牌出现在这里嘛，所以我们两个人在一起的概念比较像是说我们要彼此分享人生，然后从来你们就是所谓的1+1=1的那一种配对那很愿意把自己的快乐分享给对方，很愿意把自己的光彩光芒也分享给对方，从来就不会独享。这意味着你们两个是
彼此的太阳，那彼此照亮彼此的人生啦。所以我才说你两个就是那种能量就爆点哈。然后因为这个能量爆点之后，你们两个会更怎样？更向往对未来的挑战、探险、摸索世界的好奇，所以你们两个会变成一个非常好的旅伴。非常好的伴侣，对未来可以一起携手挑战，好像是2倍的能量哈。那这里就不需要再谈到所谓的灵魂一致性了。我觉得你们在身心灵各方面的一致性都非常高，因为你们的正能量是契合的，所以内在的那些负能量阴霾，即便发生的时候，两个人都能够成为彼此的一个治疗方式。所以呢，我觉得太阳牌在这边给了你们一个非常好的诠释哈，就是你们两个都是彼此最纯真，然后期待已久的那一个灵魂啦，而且你们还能够在实质的生活上面给予彼此真的想要需要的那一个温暖哈。那从整个牌这样一路下来后，发现宇宙哈好像真的早就在安排你们这次的再见面，所以整个路径都是非常顺的哈。好，那这就是第2张牌的朋友哈。那我觉得第2组牌也蛮多乐观的东西哈，虽然一开始有一些小小的阻碍哈，可是它那个阻碍根本就只是让你们停滞在现在，先去感受一下新能量进来，完全没有给你们一些真的挫折感哈。没关系，第2张牌我们就慢慢的体会，我觉得第2张牌的整个正能量都很强哦。那谢谢你来听哦，祝福你。然后我们现在来从选择第3号牌的朋友开始哈。那我们一样是5个题目，5个题目各一个塔罗牌哦。来，我们一个一个来看。那第1张塔罗牌的提问呢，是你如何会立刻认出它哈？我们抽到节制，节制是一个关于平衡啦哈，然后跟周围所有的世界哈，只要有能量或是磁性啊、性质不同的风水火土不同的时候，它就会达到一个融合跟非常高级和谐的牌。所以当它放到这个立刻认出它的位置后，讯息其实在告诉你说，它其实会带来一个调和与安定的气场。所以呢，你跟他的所有背景来源、性格、星座，就算本来在某些定义上面是不合的，但是因为节制牌哈，在创造你们第一次互相见面而认出彼此的这个能量的结合来说的话，你们会有一种非常自然的合拍啦。所以你们一遇见的时候，会有一种刚说的那些所谓的限制之外的很巧妙的合拍，可能喜欢的音乐。可能共同的话题、未来的兴趣、喜欢的国家、去哪旅行，这些你会自然的找到合拍的能量哈。那这个合拍能量会强大到你会立刻认出来就是这一个人哦。尤其现在我们就已经提示你了哈。那在节制牌的画面里面，本来就是一个天使拿着2个杯子不断的倒水嘛，所以象征着交换嘛，有一个交换的能量很强。所以你跟他的连结哈，不是强烈的冲击，而是一种自然的契合。这已经讲2次喽，所以不要设限太多，不要问太多。即便问了星座，知道是不合的星座，或是问什么都一样，工作那都没有关系。你们的连结是一个非常强烈的自然的契合。所以当你第一次遇到他的时候，你会惊讶说，怎么会有一种刚刚好的感觉？他的说话的速度啊，他的性格啊，肢体语言啊，衣着啊，眼神里面装的东西啊，跟你对视的时候那个感觉啊，不知道为什么各种频率都很对。然后你会发现他不需要刻意的表现自己，它就能够让你觉得很安心。然后节制牌的能量会带来一种非常让人放松的氛围。然后你跟他互动的时候，你会发现你自己也不需要装饰了，你会发现你也不用假装自己更好的，或者强化自己更好的那一面，而是自然而然的你就能够做自己。这种轻松的感觉呢，会让你立刻认出他。这个是很关键的哦。所以节制牌在另外一个表象里面，也不是表象了，象征里面也代表了某种中庸，所以它给你的印象它就不会很张扬，它也不会很沉默，它会在你们的互动里面会很得意它会让你觉得一切都站在一个很舒服的位置，它也会让你觉得你有重量所以他可能在一整群里面应该不一定是那种最引人注目的人，可是当你跟他注意、跟他对话的时候，你会发现说，眼前的其他人对你来讲，你都会立刻的忽略到，因为你跟他的交流会发现那个高级的和谐感，会让你遗忘旁边的所有的杂音。如果我们要再往更深层的地方说的话，这个节制牌的能量代表某种什么很深层内心的疗愈，因为他一直在做调和嘛，所以你在跟他聊天的时候啊，互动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内心的很多的小杂音就被舒缓了，甚至你可以跟他聊一些心理的东西的时候，你内心的现在最近的生活的焦躁的时候，你在跟他聊天的时候，无论他有没有给你一些解决的方针或方向或建议，可是你跟他聊天的时候，你会觉得你的心被平静下来了。然后节制牌出现在这里，其实节制牌算爱情牌里面的一个大牌，它其实在讲说，你们其实有一种熟悉感会在这个和谐感里面被凸显
出来，它就会出现一个很常出现的一句话，就是我们好像在哪里已经相处过了，遇见过了。那为何我们会频率这么好？然后我们相处为什么要自然？其实我们还是要再回到灵魂的象限。你们以前灵魂可能就已经相遇过了。我们很常这个熟悉感的时候，其实就是要告诉你，它是一个再回来，或者再相见，或是你们在其他的时空里面有灵魂有契约，希望在不同的时空里面，希望能够再遇见。好，之前的相处可能不够之类的，这个就要从另外一个地方再去翻牌。可是我们这里有提到这里到这样就好了，它就是它有原因的。所以呢，你会立刻认出它，主要是因为你会立刻感觉到你跟他有一种很自然的契合，甚至没有磨合期耶，没有所谓的磨合期。即便你们当下、当晚、明天就开始交往都是可以的，因为其中有很多的熟悉啊、安定的感觉，会一直在你内心一种温暖的感觉。而且不是只是单方面的你们的互动会产生一种互相疗愈的功能。所以说，你们的遇见它不是一种爆发型的、火花型的啦我们最近很少翻到爆发型、火花型的大概翻100个只有1、2个这样。那它是一种细细的无声的能量，就渗透到你的生活跟语言里。但是不要有一个错觉，好像他把你放在中庸的位置，好像就觉得你也没有很重要，你也没有觉得你也没有很不重要，不是这样。他所透露给你的是，只要他持续跟你互动，他就都一直在你附近，他一直跟你自然有一些契合，表示说现在所有的场域里面，他选择只跟你自然的互动，表示你已经是里面最重要的，是现场他觉得最重要的东西。只是他所表现出来的一种节奏感、频率感，他比较喜欢保持在这种节制牌的中庸的概念那我们来看到第二个部分第二个部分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主动性我们来问说，他会先主动吗？好了，我们拿到了权杖1号。权杖1本来就是一个充满生命力跟开创性的能量，所以他会不会主动？那这答案非常明显就是会嘛他主动，而且是非常热情，然后很炙热的，不会隐藏自己的表达。但是你看这里跟前面的节制牌是不是有点相冲？节制牌说他会用一种比较中庸的方式，然后权杖1却说他会用一种炙热的直觉，不会隐藏的表达。那会发生什么状况？其实就是我刚刚讲的啦，他其实一直待在你身边就表示他已经没有再在乎其他人了。这个就是他内心的那个火焰燃烧到他唯一能保持的镇定，就是站在你旁边，持续跟你互动。整个晚上，整个餐会，整个聚会，整群朋友，他就只想跟你互动。这是他内在的炙热的火焰的直觉告诉他说，就是这个人了。所以权杖1的能量代表那一个火焰的诞生，所以他一看到你的时候，他立刻就有行动要靠近你，就要去认识你而且他这个火焰是代表有所决心的所以当他遇见你的时候，他的心里会有一种无法忽视的一种火苗在他内心燃烧，然后这个燃烧出来的光芒却照亮了你的存在，他更难以忽视你在他面前的一个具体形象。所以他已经直接放弃在你附近观察你才过来，他是直接到你旁边，直接跟你互动了。这个火焰燃烧的动作就是这样他其实已经用最大的冷静去压抑自己对你的感受的一个奔放。那节制牌更大，节制牌比权杖1的能量更大，所以节制牌的那一个中庸的能量有压下来，可是不代表权杖1的这一个爆发性能量不存在，因为他已经在行动上表现了。所以这份主动他没有再用一些戏剧性的表达，他真正这个炙热的表达在哪里？第一，他停留在你附近嘛；第二，他跟你一直不断的互动，找话题聊天嘛；第三，他每次跟你互动的时候，眼神一直盯着你看，因为他很难错开这一个，因为他内在的权杖1的那一个奔放的火焰才刚燃烧起来，是最烫、最热的、最猛烈的所以他的靠近我觉得他在一开始跟你对话的时候，应该会有一个比较直接的开头啦，会比较莽撞的开头。可是因为他就想要先开场，所以他可能会说，可能聊天会不会太冒昧？然后可能一直找你聊天，会不会觉得说会不会烦到你？你有没有需要去跟别人一起这样？还有会不会我一个人霸占你的时间？会不会什么？其实他的权杖1的能量一直在重复的对你提出这个疑问，因为他心里就觉得说，他觉得他太冲了。其实权杖1的能量让他觉得自己太冲太快了那可是他又没有办法忽视他自己内心的那个真切的渴望啦。那他因为那个节制牌在前面压着，所以他其实内心也知道说，他不能够捣乱这个跟你相处的第一次的平衡第一印象各方面他都要慢慢的。可是他的灵魂其实一直在伸手，一直在往前，想要跨出那一步。可是他内心知道说，不能做错任何事情，因为如果太过冲动的话，可能一开始第一步就会产生某种遗憾，或是把你吓跑之类的。所以权杖1在这边很明确的告诉你，他会主动。
所以你其实不用做什么，他看到你的时候，他就会过来，因为对他来讲，那一个很强烈的启动性很大，他没有办法忽视他内心一定要靠近你这个，而且他心里还有一个更强的感觉是，赶快去跟这个人认识，不然我要错过今天晚上一定会错过了，今天这个饭局一定会错过了哈，因为他权杖一的能量实在太强了。然后我们看到第三题哈，第三题在讲说可能比较未来性的，就是你们如果第一次开始开场了互动了之后。这一次饭局，这个晚上之后，你们的关系会往什么地方发展？然后我们抽到了金币4的逆位，那这个牌比较不像我预期中会出现的牌啦，然后比较有挑战性。那我来解释一下，金币4的正位的时候，代表会紧抓不放嘛，很保守，害怕失去。可是它到逆位的时候，代表什么？会松开，会释放，打开原本自我设限的位置。所以呢，当它出现在这个题目之后，你们之后的关系的形成讯息，其实在告诉说，你们两个会因为这一次的初步的互动之后，逐渐的打破心里对爱情的防御防卫障碍。然后两个人愿意在这一个新的关系、新的认识，突破自己，做一些以前不会做的事情。以前在爱情里面的受伤，然后会想要改变、想要突破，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你们内在自己心里就有这个启迪哈。所以在爱情里啊，很多人经过爱情很多次的时候，一开始都会习惯保护自己嘛，因为他不想要再重蹈覆辙以前的事情，所以把心锁得很紧，很怕受伤啊，然后很怕再次被误解或是再次被背叛，所以。金币4的逆位在提醒我们你们第一次的互动啊，其实就像是一个打开一个钥匙打开了啦，打开彼此自己内心的那一把钥匙那你们的互动前面这样走下来，绝对不会是轰轰烈烈的那种爆发性的，而是慢慢的、简简单单的从一种自然的、真诚的对话里面，发现两个人的心都安静下来，发现两个人的各种身体都放松了下来，只觉得跟这个人在一起相处的时候很自在、很安全。然后想要以后都再持续下去，所以内心的某种防备啊、武装啊、对爱情的然后对爱情的没有期待啊，在这个人面前跟你们互动的时候，结果就突然连保护色都不见了你们很容易就把真实的东西就分享，真实的自己就分享出去了因为金币4的逆位本来就有一种很强烈的 pure 的分享的一个概念，它会在你们第一次互动的时候，很快就进入一种我们很愿意交谈内心的事情，你们很快就会进入这个状态耶。然后你们很快就会开始谈论一些内心私人的想法，对世界的意见，对他人的意见，对世界的价值观，对未来的爱情的以前的爱情的，你们好像就能够突然就谈起很多私人想法，就在第一次见面就可以了其实主要就是因为前面牌各方面还有节制牌，你们会不自觉的在分享自己，尤其是分享自己的心情，然后这份交流都很少刻意。都完全只是因为一开始遇到的时候就有一种很强烈的熟悉感，而达成一种很高度的信任啦。其实我觉得在更深层的角度来说我觉得金币4的逆位带来了某种能量的流动，终于进入了找到了一个对的渠道，然后原本的距离感、原本的防卫、原本的城墙都早就不见了因为这些东西都被松动了，都被打开了。然后它反而在这边金币4的逆位，因为如果我们今天去问的题目就是说，如果跟钱有关，我觉得可能要投资或是要保守的状况的话，然后你抽到金币4的逆位的时候，他可能想法就会相反，就会说你可能没办法选保守方向，要去更大胆的去。可是他今天在爱情这里的时候，他却告诉你说，这些防备都要被拿下来了，因为爱情要进来了，你没有办法再关上门了。我们要尽量的让爱情自然的流动在我们两个人的关系里。可是其实这一件事情，在这张牌你们两个不用特别做什么，你们两个其实在前面的好几张牌都会自然的就会打开了心房，自然的感受到这个真的是一个爱情的真实的亲近，真实的靠近。所以呢，我觉得到现在为止我都觉得你们两个只要一遇到之后你们能够立刻就会进入到那个爱情的模式，不用担心。然后我们看到第4个位置第4个位置其实我觉得这一题因为我们在排列顺序的时候，这一题其实多问了，因为我们前面已经找到答案了。但我们再从圣杯骑士来看一下整个解析题目是说，他见到你的时候会立刻行动吗？我们刚前面都是答案没关系。圣杯骑士怎么说？因为已经抽了，圣杯骑士就带了一个很浪漫、很感性、很追随爱情嘛，就是我之前常说的，就是罗密欧与朱丽叶的牌啦他是在召唤爱情，跟随他往未来走去的一张牌。所以这边落到说会不会立刻心动？当然会啊，而且是强烈的心动，而且是富有非常强烈的浪漫的塑造，内在还非常真挚。可是这里又跟前面的牌又冲突了，有没有？有发现吗？那它这个会在什么时候会发生？当你们两个互动完之后，越来越确定彼此的心意的时候，圣杯骑士的能量，我刚是不是说了，带着浪漫跟爱情跟随着
圣杯骑士往未来走去，所以他后面会怎么样？他会越来越表达他心中的那一个浪漫的特质。所以这边看得出来，他其实是一个很浪漫的人。他其实对爱情有很多的想象，他对爱情有很多的，他想要怎么装饰、包装爱情的样子，他其实内心有很多的想法哈。然后他原本就有，但他找不到发挥的点。可是，在遇到你之后，他发现说他内心的这个本能被唤醒了，所以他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内心就知道你的那个柔软的能量已经冲击到他，不只是内外在的东西，最主要的是，当他跟你互动的时候，发现他心里一直渴望的那一种完美的形象，或是他所期待的那个形象，就在你身上有具体的呈现出来。所以你可能会注意到他对你的，他眼神专注，你的那个能量很强很强，然后连你都觉得周围的人都消失，然后前面也讲了嘛，他也会很快的就靠近嘛，然后他甚至会慢慢的告诉你说，其实他不会直接跟你说你就是他要找的人，可是你会在他跟他的言谈跟对话里面发现说，我是不是就是他想要找的人啊？为什么他形容很多爱情啊价值观的时候，好像我身上都有这些特质？那这个就是圣杯骑士的状况，他会慢慢的进入一种绝对浪漫的情绪里面，所以圣杯骑士也代表这种浪漫跟情绪的一种执行啦，他要去表达，他要去成为一种行动，所以他在跟你互动的时候，第一次互动的时候，他不会只是默默的承受他心里的，不是承受，感受自己心里的欢喜跟开心，他会一点一点的就展现出来，所以你会听到很多他对你的赞美，跟慢慢才会听到说他觉得遇到你他觉得很难得很稀罕，他也没有想到说他一看到你的时候就会这么主动，也许他原本不是这样子的人，所以你慢慢觉得他其实内在那个温柔的感觉就展现出来其实在更深层的说，圣杯骑士的能量，它其实就有一种非常高度的真诚，而且它其中带着什么？他理想中的爱情模样，所以他会把他内在理想中的爱情模样，慢慢的在你身上把它实践出来。那它这一个本质上是一种很纯粹的水能量，他没有任何算计，没有任何要给压力或是胁迫，他心里只是觉得他终于可以在你身上，在一个人身上看到他心中所渴望的爱情的模样了，而且你还很自然的就符合那个样子，他希望他能够尽可能的给予他心中最美好的那个爱情。所以那个时候你出现的东西，内在灵魂就已经敲响了他这一份浪漫，只是他会慢慢的释出了所以今天在这一题他遇到你当然是立刻就动心，可是他真正被唤醒的是他灵魂，他内在才发现说，原来我一直在向往的爱情的模样，有机会具体的实践在我的生命里面，就是他眼前的你。其实他内在本来对于浪漫，或是对于未来的爱情，他可能要走向一种比较务实的相处、生活化的。可是你一出现之后，他会发现说，没办法，他心中的那种对爱情的浪漫的、绝对浪漫的想象机构还在。你给他的这一种希望跟光被点亮了，他在你身上，他想要尽量把它完全的发挥跟贡献给你，分享给你来，我们来看到第5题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我问的是说，其实你们这一个相遇会因为有人介绍你们相遇吗？可是其实我们刚前面的牌看到说，其实你们只要在同一个场合一出现的时候那其实你们就会自己认识了。可是我们这边要问的可能是在问说，那你们从2个不同的朋友圈之外，有没有一个桥梁让你们带入到同一个环境，或是同一个活动啊，或是同一个人的庆生之类的那圣杯9，我们抽到圣杯9，圣杯9是什么？愿望实现，满足自己心里的渴望的愉悦的这张牌。所以呢，我们先不看后面，我这边要先说，如果我们现在这里看到这里的话，表示说什么？你们的距离，无论有没有桥梁，有没有人介绍，你现在开始就可以先跟宇宙做一种我们现在比较流行的说跟宇宙许愿这种。可其实我这边的概念比较就是说，你要意识要增强，你要觉得说，希望你的能量，好的能量，能够跟他那边的能量达成一个连结，把你们拉近。无论是有人介绍，或是任何巧合，还是工作上的，希望把你们拉近，出现在同一个场合。你这个意念出来的时候，它会在整个意识里面，可能就会创造出你们可相遇的社交场合。那回到圣杯9圣杯9本质上就是一种愿望的收成。
在爱情的语境来说，就是你渴望的爱情哈，它会因为外部的助力而顺势的走到你的生活里面，它是需要有助力的。为什么？因为圣杯九的那一种自信满足的，是有包含着其他人对你的羡慕、祝福、仰望、尊敬。因为你达到了其他人无法达到的位置，你成为别人的愿望，而你自己还收成了你的愿望，差不多是这个概念。所以它有一种外部的助力，会顺势的让你走到你的愿望实现的那个位置，然后让你愿望实现的这个能量进入到你的生活。所以它极有可能会是朋友之间的桥梁的搭配，然后约定，就你的朋友跟他的朋友里面的约定，就你们就一起去了，自然而然的就去。那这边还有一件事情哦，如果圣杯九讲的是绝对有这一个搭桥跟见面介绍，还有两个不同的族群里面会在共同的场合里面遇见做交际的话，那你近期任何这种活动你就赶快都去了哈。你一定要出现在群体性的场合里面，才有可能会遇见，因为他现在有一种创造共同的圈子的概念出现在圣杯九这里哈。所以在另外一个层面来说，圣杯九象征着某种磁场的吸引啦。所以如果你现在的你对自己的生活各方面都自我满足，能量很强，别人就会很愿意把你介绍给其他人。也就是说，这个不一定是桥梁，而是一直在疏通各个管道，打开各种门。所以你前面讲的你要去之外，你个人的能量现在比较好，就赶快去让自己成为其他人想要把你介绍给谁认识的一个灵感会出现啦哈。然后你要把自己当成是一种触发点，触发所有的关系的连接。这样，虽然我们讲了这么细，可是我们前面这种多牌还是有讲，你们只要出现在同一个场合的时候，他就会遇到你，因为你们的灵魂的联系，我觉得很强啦。当非常靠近的时候，灵魂会先召唤对方说：“来，我就在这边；来，我就在这边。”可是他还是需要由你们的身体去做一种行动上的连线啦。好，那我觉得圣杯九本身就是一个愿望成真嘛，所以我们刚刚前面看了这么多牌，它其实已经在附近，我们就是要在某个特别的场合遇见。那你内在只要小小的许愿，其实小小的许愿说赶快让我在某个场合遇见他，然后你自己身体行动再去参加各种朋友的邀请的时候，我觉得它出现的时间不会太慢。主要是你内在所渴望的爱情的那个具体的形象的时候，你最近可以复习了，你最近可以多想了。任何角度你觉得你能够越想出来越完美的形象的话，就能够把它的能量拉来。这里讲的不是说它会具体呈现你脑袋的完美形象，而是你的对爱情的渴望要聚焦，然后宇宙才会知道说你想走什么路，它就会帮你铺那一条路。然后其实看起来好像是你在寻找，或是你在等待这个人来，其实宇宙只是在帮你对焦跟对齐那个你们已经约定好的人，告诉他说路在这里，往这里走，你要遇见的人在这里，不要走偏了。其实是这个方向，宇宙再把你们两个该走的路径对齐而已。但是你内在的意念要强，意念强就不会东张西望，宇宙就能接受到比较明确的讯息。即便他本来已经安排好某些路，可是你自己东张西望的时候，结果你自己绕路了，也有可能。只是像宇宙已经铺好的路，它让你看得比较明确，然后宇宙也可能会感受到一个讯息，就是你现在终于要走到这一条路了。好，那路在这里，我告诉你就在这里，这样。好，所以这条路会变成什么？可能是你朋友的邀约，那你就要赶快去。不用想太多，有感觉到有受到邀请或什么，可以认识很多人，或是见到很多人，好奇认识很多人都去也可以，不用迟疑。所以我觉得圣杯九在告诉你啦，如果你内在对爱情有某种渴望的话，那他会帮你兑现的，不用太紧张，让我路慢慢的在一个对自己很满足的状态的话，其实路径就在你前，慢慢走到，它就会出现在你面前。再来，他会先看到你，他会对你主动，你不用特别去寻找他，你只要让自己出现在他能够找到你的场合，尽可能的出现就可以了。好，那就讲好，这就是3号牌的内容。其实这个牌比较顺了，已经讲好的某种脉络，你要跟着他走就可以了。那就这样，谢谢你来听哦，祝福你。